大家好，我是昆女王佑君，一名生活在洛杉矶的房地产经纪人。欢迎收看我的频道昆妮说洛城。每周四下午5点半，我都会为您深度解读一座城市。也欢迎大家关注我的个人频道昆妮说。如果您有买房、卖房的需求，请您与我联络。如果您既想要享受低密度、低地税的社区，又想要享受高性价比、耳湾便利的生活，那么这个城市一定不要错过。这就是今天我要为大家解读的森林湖。森林湖呢，隶属于加州城县，跟尔湾呢东侧仅一街之隔。那么很多人呢也把这里称为尔湾的后花园。整个城市的人口呢大约8万5千人，其中以白人为主。但是由于最近这几年呢，它新社区的开发以及它距离尔湾仅10分钟车程的一个地理位置，也越来越受到我们华人的关注。整个城市呢，家庭年收入已经超过10万美金。可以与我们的尔湾相媲美，也是一个非常富裕的城市，并且呢，它跟尔湾 Mission Viejo 都被加州列为最安全的城市之一。再说一下它的就业，很多日企跟美企都将他们的研发中心设立于森林湖，像是松下等等。那么现在呢，也有越来越多的人在尔湾上班，居住在森林湖。相较于尔湾，这边有更低的房价、更低的地税，因此这里也成为一个投资自住两相宜的城市。湖这学区呢，虽然不如尔湾的如此顶尖，但是其实它的联合学区 Setback 也是十分的优异的。但是要注意的是，森林湖好的学校呢，几乎都集中在新社区周边，也因此为新社区吸引了很多注重家庭的一些人来入住。那么我们现在所在呢，就是 Lake Forest Recreation Center， 像很多开学之后的一些课后班呐，或者兴趣班啊，都会在这里举行。这里旁边呢还有一些运动场地，看起来呢就很类似我们尔湾的大公园。那么在这边有小朋友想要学兴趣班的呢，也不必再跑到尔湾里面来，在森林湖内部就有。那么我们现在呢就是在森林湖的湖边的一个 club， 然后Sunsail 一个 club。然后今天呢，也十分感谢我的好朋友春燕啊，因为想要进到这个 club 里面来呢，一定要有他们在森林湖居住的本地居民的有一个会员卡才能进入到这里面。像我们平时我是住尔湾的嘛，像过来的话，一定要他们带我们进来。然后他们是因为交了物业费，所以是包含在里面，而我们进来呢，每个人是4块钱的一个门票钱。那我们一会儿可以航拍到看一下这周边的一个大的环境啊，旁边这边还有一个网球场。那居住在这边呢，小朋友也可以来上网球课，然后一个小班课的话，大概1个小时的费用也是蛮便宜的。大家有兴趣的话，可以来咨询一下。我们再来看看这个 club 里面。那我们来到这个 club 的另一面啊，我身后的这边呢，它是一个会所，那么它可以容纳300-400人的一个会议啊。像疫情期间之前呢，都是可以预定的，现在暂时是暂停了。那么我后面呢有它的一个泳池，还有健身房，然后那边有网球场，然后还有一个 playground。要注意的是，这些都是湖景啊，带湖景的会所。然后前面呢，我的左手边那边呢是一个绿地。每年的7月4号独立日的时候呢，这边会有烟火表演。那么夏天呢，它也会有一些音乐会的一些活动。
那么周边这一圈呢，都是它的一个湖景的一个房子，里面有独立屋，有联排，然后很多家门口呢都是有自己的一个码头的，非常适合休闲度假。住在这里是不是不想出门了呢？森林湖呢，虽然面积不是很大，但是呢，它也有它的一些娱乐生活。像我现在所在的呢，就是 Sarana Creek Park。我右手边呢可以看到，就是我现在有一个马术课程啊。我对这个也是很感兴趣，所以我今天想来问一下，看看我们能不能上一个马术课。这匹马好有特色哦，黑白相间的，还编着小辫儿，挺有特点的。那么这边的课程呢，从小 baby 到成人都有。如果是小朋友的话，是小朋友跟妈妈一起上课的。那么成人呢，也分不同的级别，然后有不同的课程。然后像这边的话，还可以说是领养马，如果家里可能有马厩啊，也可以领养，或者是资助他们这些马的一些费用，然后时常来骑一下马都是可以的。可以带我们参观一下，也可以。他们都是戴着面罩哎。我们看有一些马是戴着那个面罩的，刚才也是蛮奇怪的，为什么？然后原来是因为它会有一些苍蝇会飞到它们眼睛上。然后，如果一直飞上去，有一些马会比较暴躁，就防止它们暴躁，所以把它们眼睛挡起来。哦，对。Okay. Oh yeah, right. So, you send an email that's about this. 那么我们现在开车呢，是到了这个公园的另一侧啊。其实我的马场就在我的右后方。那么森林湖，顾名思义，肯定是有森林有湖。像这个公园里面呢，就有非常多茂密的树木。那么整个城市呢，还有2个人工湖。那么我现在所在这公园呢，是一个天然的。像我看到我身后的这个它的一个市徽的这个图片啊，很显而易见的，我们就可以看到湖、树木，还有后面的一个 Saddleback 的一个山。那么其实这个城市呢是建立于1970几年，但是为什么这个牌子上写的是1991年呢？其实是在1991年之后，森林湖将 Portola Hills 还有 Foothill Ranch 这2个社区划到了整个的一个森林湖的区域里面来。那么我现在所在的位置呢是森林湖的一个中心的位置，以这里为界，南边的房屋呢比较旧一点，但是绿化好一点。那么新的房屋呢主要集中在这里的北边。像在我左手边这郁郁葱葱的树木之后呢，就是它的一个小溪。整个公园是一个狭长的，从东到西啊。然后它地面上的这个步道呢，可以明显的看出来，就是它马走多了的一个步道。那么这个公园呢是天然的一个公园，并且在市中心，这样的公园呢真的是越来越稀少难得，也是我们夏日避暑的一个好去处。哇，这里面别有洞天呢。对，往里面走很长。我现在呢是在它这个森林湖的一个商圈啊，非常繁华的地方。那我右手边呢这个条
街，也是它的一个主街 El Toro， 直接连接到5号高速啊。5号高速另一边就是尔湾了，所以它这个位置呢跟尔湾就是一个紧邻的一个位置。那么森林湖呢，其实以前的名字叫做 El Toro， 然后之后在合并了那2个区之后呢，才更改名字为森林湖。那么身后这家餐厅呢，我们一会儿要进去尝试一下啊，是一家纯美式的餐厅。那么它在国内呢也是有分店，国内的朋友是不是也去尝试过呢？那么周边呢生活的各种必需品应有尽有。只是这边呢，森林湖再讲一下它的学区，这边的学区并没有那么好，它的好学区呢集中在我们的新房那边，也就是它的北边。之后我们再详细介绍一下。龙虾和牛排，还有这个套餐的话是这个店的招牌菜。大家来这儿的话，有朋友来我都会带这儿来这儿嘛。那个龙虾是必点的。对，很美式，纯美式菜。这是 medium。对 medium， 你要放点酱吗？这个要是觉着不够味儿，可以放点 pepper 和那个 salt 还有酱。外焦里嫩，我觉得外面这种脆脆的，里面很嫩。我这个点味道蛮足的。也可以单独再加一些酱，但我觉得味道蛮好。